精灵古怪的加菲猫，虚实结合的特效技术，讲述的是一家中资咖啡连锁品牌出海的故事。这段视频就出自台青朱天琪的团队之手。大家好，我是朱天琪，我来自台湾台北。那目前我们公司主要是从事新媒体的拍摄制作，还有一些工业设计的项目。从墨西哥到印尼，从手机到咖啡，朱天琪团队的视频随着中资企业走向世界各地。台青朱天琪登陆发展首站选择厦门，六年来他尝试各种发展可能，从社区工作、乡村振兴，再到乡村文旅。在机缘巧合之下，2021年他最终选定新媒体影视作为自己事业的落脚点，致力于讲好中国故事。在出来创业之前，跟我的合伙人崇阳，其实我们有过非常多的探讨。跟天琪合作给我很多启发，让我感到浓浓的一些两岸的情缘，还有一些台湾的风土人情。我们涵盖了动画制作、影视制作，还有 TikTok 新媒体领域，加强了东南亚地区和两岸之间的联系。事实上，朱天琪与大陆的渊源从他的祖辈就开始了。在眷村出生的朱天琪祖籍河北石家庄，从小就听着父亲讲述迁台的故事，让他对大陆充满了好奇。借着登陆发展的机会，2018年朱天琪踏上了这块陌生又熟悉的土地。我们长一辈其实跟大陆这边的亲友都还是有联系，那其实到我这一辈其实就不认识。那我希望能够回到自己的家乡，能够跟我的亲戚有更多的互动跟交流。久别重逢，牵手话家常，朱天琪见到了那些父亲念念不忘的亲戚，圆了自己寻根的心愿。我不希望我们这一代或者是我们之后那一代都不知道我们来自于哪里，因为两岸之间的分隔，所以就变成说彼此从此就是变成了陌生人。如今接地气有诚意的惠台政策让朱天琪事业有了更广阔的发展空间，他在新媒体影视拍摄制作之余，还涉足经贸领域，将台湾特色商品引入进来。朱天琪希望自己逐梦圆梦的经历能够助推更多台青坚定西进发展的信念。未来的发展规划，我是希望我能够作为两岸之间的桥梁，能够带更多的好朋友，然后想要出来创业的来到大陆，来到厦门，然后作为他们第一个发展的跳板。